Hello，大家好。这个月 AI 圈最重磅的新闻，莫过于 GPT-5的发布。然而，没过多久，马斯克就火速宣布，旗下的果尔4模型也将限时免费对用户开放，摆明要与 GPT-5来做正面的较量。更令人兴奋的是，他们还同步开放了果尔 Imagine 的功能，从网页版到 iOS 或 Android 的果尔 App 上，所有用户都能免费体验影像生成以及影片生成。所以我就想要针对果尔4的免费版本为大家做完整的介绍。但是因为果尔4功能实在太多，而且在 Web 版以及手机版又各不相同，因此在这支影片我就先针对果尔4的影片以及图片功能来说明，并且以安卓手机版为主，来教你怎么玩好它的图片以及影片的功能。那我们就先来看它的界面。第一次进入果尔 APP 之后，你可以用你的 Google 账号来登录。登录之后，你从最上面就可以看到，果尔手机版把功能分为2个主要的功能。左边的聊天就是果尔4的 AI 聊天助理这一块，而右边的图片就是果尔4图片以及影片生成的功能。那我们再往下面看，在下面输入框的上方，它预设给了你几种提示词，让你知道可以用果尔来玩什么，你可以自己来摸索。提示框下方的这里，自动的这个地方是可以让你选择使用果尔的模型，选择专家就是果尔4的模型，那选择快速就是果尔3的模型，选择自动则是让系统依照你问题的难度自动切换。那至于其他你看到的都是要付费版本才能使用，那建议你用自动就好，因为果尔4的免费版是有使用的限制的，12个小时之内只能使用5次。而在最左边的回文针这里，则是可以上传档案。你可以上传本机的档案当做参考再去问他，或者启用相机拍照给他。然后再来右下角这个地方则是语音，点进去以后就可以启动语音助手的功能。那简单介绍完聊天的基本界面后，那现在我们再把整个页面往左滑，来进入果尔图片生成的功能。那除了往左滑之外，你也可以点选上方的图像，直接来进入到这里。那它有几个比较特别的地方。第一是它不仅能够制作静态的图片，它还能够创建长达6秒的短影片，并且还配有声音。在功能上就像是我们之前介绍过的 Google Veo 3一样。第二，它有一个 Spicy 模式，也可以称为辛辣模式，意味着它可以提供一些在其他平台在审核上不会通过的内容。不过这也并非是你进去以后马上就可以开车，它还是有一定限制的。第三就是快，它不论是生图片、生影片，都只能够用超快来形容。图片几秒钟就可以生成几十张，而6秒钟的短影片最多也不用等超过30秒，整个流程使用起来相当的滑顺。那接下来呢，就让我们来看一下果尔要怎么样上手。一开始呢，我们先从主页面这边往下滑，然后随便找一张图片点选进去，在动画化这边按下开始。那在这边呢，我就先不把图片加速，让你看看它1:1的时间比例跑起来有多快。生成出来的声音听起来有点奇怪，对不对？这也是果尔最大的问题。那我们接下来再换一个主题，我们输入打女团出道。一般纹身图的工具像是 Sola， 你可能通常只要一个提示词就只能够生出4张图片，而且你要等上30秒以上，甚至还要排队等候。但是在果尔只要你一直往下滑，几乎就是即时生给你几十张的图片，这实在是很厉害。这个生成出来的结果并不能够说是很好，因为每个女生的脸长得都是一样，看起来有点恐怖。那接下来我们来试试看 Spicy 模式。当你第一次输入 Spicy 模式的时候，
它会要你输入你的出生年份，以确定你已经成年了。看到这个结果，大家可能跟我一样有点失望。画面不但不辣，而且画质还很差。据说这是因为遇到太多人的抗议，目前Spicy模式变得相当的保守。我们再来挑一张动画风格的图片生成影片，来看看效果有没有什么不同。虽然音讯还是一样很差，但是不知道是不是因为是动画的关系，并不是真人，所以感觉画面的效果会比较好一点。Grok 也可以让你上传自己的照片，用图生影片的方式把你的照片动起来。你可以在提示词的左边点选这个图示，可以连接到你的云端相簿去挑选你要进行处理的图片。在这里我挑了一张之前去高雄拍的照片，选择好之后，你不用下指令，它就会自动帮你把这个图片动画化。那你可以针对这个动画再来进行修正。不过在这里要注意，你要在修正之前先点选这里，把动画切换成静态的图片，然后你在下方的重做这边选择自定，那我们就可以输入我们要修改的指令了。比方说，我要这只熊蹲下去。在影片中，我们可以看到黑熊挥手完之后，慢慢的往下蹲下去。但也不是每次下指令都能这么成功。如果不幸失败了，你可以换个指令再来试试看。除了自定之外，下面还有乐趣以及正常两个选项。本来这里应该还有 Spicy 一个选项的，不过应该是怕被用来当成深伪影片，所以就被拿掉了。选择乐趣的话，呈现的效果会比较夸张，适合拿来发在社群上。我们看一下效果。那你选择正常的话，则就是普通的动画效果。说到这里，我们有3个小小的结论。第一是，如果你之前用过 Veo 3的图生影片搭配音效的效果的话，你会发现 Grok 生成的声音，相比之下像是小孩子的玩具，有些甚至还不如不配。第二点是，Grok 的图生影片与其他图生影片的工具最大的不同是，它是完全由一张图片自由发想生成影片的。你输入的提示词只能影响图片，而图片到影片的这个步骤是由它自由发挥的。第3点是讲 Spicy 模式，你会发现，不管你怎么下提示词，最多也只有一点小性感，不像传说中的那么暴露。可能是这个功能被加以限制了，至少我试过几次，最暴露的只有这个。那因为我们的 Grok 生成的影片实在太糟了，我又到国外去查了一些网友的研究。那有一些方式可以提升你 Grok 式生成影片的技巧，那关键还是在于提示词上面，因为它的提示词不仅决定了静态的画面，还会影响影片的动态以及特效的呈现。那提示词它的建议其实也是蛮基本的，主要就是你要描述清楚主题、场景、风格、光影、构图以及情绪，利用一些具体的词汇能够达到更准确的生成效果。那透过这个方式，我们修正了提示词。我们来看3组范例。
Grok 还可以让你上传自己的照片，并且去进行修改。不过这个功能你要在聊天模式下才能进行。我们切换到聊天模式，在提示框左边点选附件，就可以到你的云端空间去选择要上传的图片。我们选择了一张有2个猫咪人偶站在站牌前面的照片，然后要求它把站牌上的字改成欢迎光临。它一次会生成2张照片，不过从结果来看，第一次的尝试失败了。看来它对于中文字并不支援。那我们要求它把招牌上的字改成 Happy 试试看。这次站牌上就正确显示了 Happy 的字样，2张照片都成功了。那除了加字换字之外，你也可以更改主题。比方说我们要它把猫变成狗，那其实这个我也没有把握，因为首先它要先知道这2个主角是猫的玩偶才行。不过从结果来看，也算是成功的。虽然尝试到现在，你可能有一个印象，觉得 Grok 的生图品质不怎么样，但那其实是因为在手机版上，他们有刻意让解析度降低，以求得快速的效果。那么在聊天模式下，因为基本上手机版与 Web 版的功能是一样的，所以我们另外用 Web 版来看看。我们在 Web 版上传了这张照片，然后要它帮我们把所有的人都去掉。你看，这个结果就相当令人惊艳。除了左上角看板的字变成奇怪的字以外，几乎都看不出破绽。我们再来把2个图片作为左右比对，也一样效果相当的好。那么 Grok 的图片编辑功能可以做到哪些事情呢？主要可以分为几类。第一是像前面示范过的去除杂物，像是照片中过多的人物就可以把它去除掉。不过有时还是可能会像画面中这样，会剩下1-2个人。第二是改变背景，例如这个是我从玩具商那里抓来的图，我下的指令是把背景修为古代京都的背景，并且加上日本古装的路人，这是修改出来的结果。不过它同时也会把整个风格自动改成动画风。第三是改变风格，像是这张图，我下指令让它变成不同的动画风格，比如说可以改变成吉卜力风，或者是改变成玩具总动员的风格。你也可以指定为水彩、浮世绘、复古动漫等等。第四是换脸，你可以指定让图片中的人物换脸，不过目前这个功能只限于名人，毕竟你随便把一个人的名字打上去，他也应该不知道是谁。第五是加字或是换字，你可以在任意的物体上加字，不过这个功能仅限于英文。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， Grok 4虽然提供了免费的影片和图片生成功能，但是其实仍然有几个明显的缺点，例如手机版的画质偏低，影片的配音品质差，Spicy 模式内容受限，以及有生成中文字的问题。虽然有这些的不足，但是 Grok 它的生成速度快，操作简单，再加上支援图片动画以及多种风格选项，整体来说仍然有相当的实用性。如果把它拿来搭配 Web 版来使用，成品的品质也会更好。总之呢，我觉得 Grok 4仍然是值得你一试的创作工具，不然的话就算把它当成玩具也很好玩。那至于 Grok 4的其他功能，我们会在之后再来研究。那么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，欢迎按赞、留言、分享，并且订阅我们的频道。那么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